迄个心经吼甲分享出来我要为迄个无眼界乃至无意识界遮吼，咱顶个所讲到遮，我为遮甲接起来吼，来，即个无眼界乃至无意识界吼，就是讲咱若无即个六根的牵绊得场啊，吼，自然对眼界一直到即个意识界吼，产生的六根、六尘、六识吼，来，再讲一遍吼，六根吼，六是毋是368？这号做18界吼。即句无眼界乃至无意识界，这个乃至代表讲中央还阁有吼，所以拢总有真侪项，所以规个讲来就是讲吼，无六根的牵绊得场，眼界一直到意识界产生的六根、六尘、六识，总共18界干扰都未产生安尼吼。过来讲这个吼。无明亦无明净，无明亦无明尽，乃至无老死亦无老死尽。这个意思是讲，了脱真理，有菩萨的智慧，都袂因为无明断。咱台语常讲断，我甲照用伫遮，对。是非是理不明，同款有个人修行嘛是对这个啥呢？对这个六根六尘所产生的这个困扰会清楚，伊是用伊家己主观意识来去判断，但是拢去这个18界安尼白条条断就是不明事理。所以这就是讲，咱爱了解这个菩萨的这个啥了脱的真理智慧，都袂因为无明断不明事理来去跋落去愚蠢的弄窟内底袂因为无明啦不明事理断跌落愚蠢的泥淖之中。咱人定定个因家己五执过执啦五执伤过头重，所以呢，就挂落去愚蠢。愚蠢就是愚蠢这两字愚蠢这两字，咱的台语呢读做愚蠢愚蠢所以讲你若这个世界困内底煞愈陷愈深亮袂起来。嘛，因为有通达的智慧，咱才有法度一直咧学习，这才是真正的。咱咧讲的食一回，学一回，活到老，学到老所以讲智慧是这个啥永远无尽的啦。达到这个发热妙智慧的彼岸，咱顶下一直讲这个彼岸就是迄边岸。到底咱伫讲的这个彼岸就是啥？就是讲已经达到迄个迄边的境界，达到一个解脱的一个迄个境界但是咱一般人的修行拢一条着，一条伫倒，一条讲我要修行。你本身一条讲我有伫修行，迄本身就是一个束缚啊因为你本身一条讲我要修行，我后摆要达到什么境界，你已经是有所求。所以讲修行主要是要原本迄个如来藏的本性互觉醒起来重点是互觉醒起来，毋是讲迄个豆豆磨甲即个在性不精，在凡不减，伊不来不去，如如不动。所以讲修行真正的重点是爱觉醒。你一个觉醒，你甲了解讲啥物啥物才是这个实实在在的人生我拄则讲迄个达到彼岸就是迄边话
就讲我已经达到迄个了脱的这个境界。我拄啊，比如讲一般人，咱拢去有迄个啥，这个执着伫咧修行的迄个心嘛，讲我要来修，我要修到什么程度，本身就已经无放下我简单比一个例来讲，比一个例啊，恁可能捌听过假使讲咱若是将这个道，将这个如来藏，甲比如做是天顶的月来讲咱就像讲要讲迄个道伫搭我就用手比天顶的月，互恁看。但是一般人误会道迄个如来藏咱甲比如做是天顶的月来讲一般人你用手机有看到无？伊煞甲你迄支手指头甲当作是如来藏，甲当作是道，甲当作是你的本性，毋是啦。我是照这个手指头用迄个啥，指给你看天上的月亮在哪里。我是用这手指头比互你看尔。但是咱一般人拢是执着，伊会将这支手指头甲当作讲原来这支手指头是道，毋是啦。也就是讲，咱修是修啥？修互本性自然的本性来觉醒觉悟，毋是讲修到什么境界，我要升仙作佛，我要外道。然后这个心已经是远离道啊啦就讲你莫讲我修，我就是要修到通见神见佛见仙安怎有这个有这个，这嘛是一款迄个啥执着这个这是迄个以色求之以我，以身求之以我，这不能见如来啦所以咱咧讲的迄个必然是真正解脱的病爱记哩手是甲你讲只讲话一搭，毋是讲迄个手就是迄个道啦佮亲像讲做，假使讲咱迄个道若是宝藏来讲，中宝道藏宝图有为甲你讲中宝，甲你讲做迄个宝藏囥伫搭。假使咱若从宝藏甲譬如做讲是道是迄个空性本性，真济人这个修行者误会，伊将这个伊将这张中宝图当作是道，毋是啦。中宝图是甲你讲迄个宝藏伫搭尔啦，毋是伊本身就是迄个道啦所以这点足重要。所以这点咱若分得清楚咱就了解讲因为有妙智慧这支内剑所以咱的这个智慧爱当透彻明了，因为妙智慧这支内剑，咱才有法度斩断生死轮回的种子搁讲一遍爱有妙智慧那么要读妙智慧嘛会使啦妙智慧这支内剑，才有法度斩断五执斩断这个啥，这个就是讲咱讲的去有家己的观念执着别伤条别甲咱拄好讲无法度透甲开爱放下安尼才有法度斩断生死轮回种子所以讲最后的这个老甲死佫袂佫出现佫讲一遍三号做迄个无明亦无明尽，乃至无老死亦无老死尽，就是讲，若是有妙智慧这支内剑安尼才有法度斩断这个生死轮回种子安尼就连最后老甲死都袂佫出现，因为你无生死轮回，何来老死咧？这就是讲这个乃至无老死，亦无老死尽。啥叫做亦无老死尽？既然无生死轮回，最后老死佫袂佫出现，嘛因为本性如来藏不生不灭，这个是亦无老死尽，都袂安怎呢？都袂佫有生死轮回，一直伫遐伫芳世好，过来，咱来讲一句无苦集灭道无苦集灭道，无智
亦亦无得，以无所得故，菩提萨埵。好，咱先甲讲甲这个所在吼，要未讲啦吼，下晡这个讲煞够啦，因为后壁还有足重要的吼，迄个呢吼，迄个好找一个时间来讲，因为咱的重点是互大家吼了解吼，重点毋是讲要紧甲赶煞，紧甲赶煞安尼是无啥意义吼。好，因为有遮好因缘来讲吼，咱都爱好好来珍惜吼。这个咱先讲吼，啥是苦集灭道吼，叫做四谛吼，前三世的事吼，四圣谛吼，咱来看吼。伫讲这个进前，咱先来讲八正道吼，八正道八正道啦吼。啥是八正道？就是正见、正思维、正语、正业、正命、正真正、正念、正定啦吼。第一个正见的见，就是吼，迄个你有真好的这个啥的知见吼。正面正，过来正思维，就是你有正确的思维的方向，正义有正确的语言，通来讲出这个法理妙理，正业有你迄个啥呢？咱伫讲的这个毋是歹业啦，你所做的业这个是正业，你安命呢，将你的生命安住伫个正命即个境界叫做正命过来你爱真面子拍拼过有讲爱以无所求为主毋是以我，毋是以讲做我好就好，是爱利益众生利益众生，我要收我外劳拄外劳，安尼就已经是五级咯，安尼就已经是有贪咯因为真正开悟的人，伊知影讲即个甲外劳无牵连啦。这个是无牵连的啦，好过来，所以讲修行是一个真正重要的概念啦，嘛是直透解脱的这个八种方法甲路道啦，叫做八正道，正命、正真正还有正念、正定简单讲身为菩萨行正见咱这个足重要，咱直接一直讲这个菩萨，这是一个翻译的音啦，就是讲有这个啥，有解脱有了解真理的人所以讲人拢会当行做这个啥菩萨，就看你家己的心你的心是不是有到遐所以讲身为菩萨行正见正思维拄则讲这八正道嘛，因其贪心、妄心，还有愚蠢这个这个五集太重，迄个就是痴迷也就是无明啦引起的这个啥三毒、贪嗔痴会引起生老病死还有爱别离万正会求不得咱即讲的这个是叫做五蕴五蕴五蕴迄个七成五蕴真旺啦这是一种的痛苦所以讲你若有法行八正见，就无三毒引起的这个痛苦，安尼自然就免去为着解除这个痛苦，才去学佛来求解脱而且个啥苦灭之道，搁讲一遍就是讲你若无这个三毒引起的生老病死，你行八正无三毒引起的这个五蕴对无？无这个痛苦，你就免为着要去消除这个痛苦免去为着要消除这个痛苦，才去学求这个啥学佛求解脱的道这个是顶悬讲这个无苦集灭道，无智亦无得以无所得故，菩提萨埵我再来讲较白话一下啦，讲较白话一下讲世间人真侪人拢是低头毋顾啦，顾无能啦
因为伊心有所求，有所求就有痛苦，变做个有所求才去学佛，有痛苦才要去求佛，安尼拄颠倒头变，倒头栽，咱爱知影应该是先参悟咱的自性，咱就免排遐一时间甲精神来去求这个消灾解厄，这是讲较白话啦咱心内嘛免讲想讲简单咱家己好家己平安富贵安尼就好。咱心内袂安尼想通去误执，爱会当成就别人，成就众生，因为咱甲众生是一体，咱去帮助别人，成就别人，就是援助家己，就是援助家己。所以利益众生，体悟万物众生是一体，所以咱就自然你的心有法度无所求，你所做是如如不动的空性，你所做的拢是要利益众生，安尼你自然就会感悟这个菩萨的行为，自然就会当达到菩萨的果位。所以自然会当达到菩萨的果位，就是咱遮所讲以无所得故，有无？心无所求达到菩萨的果位，就是以无所得故。菩提萨埵还是萨埵拢会使，菩提萨埵，这个是咱菩萨菩萨的这个菩提萨是菩提萨埵的一个简称发愿的救度众生的众生修行者修行者好